马祖东引还可以停靠大船，金门的6座离岛就只能又由渔船改成了菜船运补。其中，距离金门27公里的东定岛，菜船跑一趟就要2个小时。尤其冬天风浪差，菜船常常开不了，强浪运补过程真的很辛苦。 有阵地才有的精神标语，还有823炮战的胜利之门，浓浓的战地风光，保有早期前线特有风情。这里是风机的故乡，金门的烈屿乡，也就是俗称的小金门。但其实金门还有好几个离岛，是一般人想去都还不一定去得了的管制区。 从金门搭船往外海开，第一个会看到的小岛是面积0.05平方公里、原名富鼎屿的富兴屿。这个岛的大小其实和一般国小操场差不了多少。再往前开大约10分钟，马上就会看见比富兴屿小一半、面积0.025平方公里的猛虎屿。这个小岛海拔高度大约50公尺，加上岩壁险峻，是个地形易守难攻的前线堡垒。 再往前走，距离金门本岛大约1.2公里的地方，就是准备开放观光的大胆岛。大胆岛要开放观光，但是现在要面对的问题还是非常的多。像现在是冬季，海上的风浪显得相对的比较大，所以这个观光船来到这里没有办法久留，载了人就得马上离开。大胆岛又被称为前线中的前线，面积大约1平方公里，是2个高地连接起来的岛。 但要开放观光，还有技术问题要克服。而距离大胆只有800公尺的二胆岛，面积大约是大胆的1/4，同样也开始筹备开放一般民众观光。北边的这个小岛叫做狮屿，是金门6个离岛中最迷你的一座岛。岛上最平坦的地方就是官兵休闲的篮球场，当然也是部队集合、临时训练的场地。 狮屿最特别的风光是和它遥遥相望、高楼耸立的大陆厦门，两岸最近的距离不到1公里。而这些离岛的物资运补、岛上官兵的接驳，无法靠军舰执行，只能靠民间的菜船。启程，那个点整齐一点呢。这一箱一箱的物品，有吃的，有喝的，还有岛上需要的民生物资。原本应该每天执行的运补作业，因为冬季海象比较差，已经将近2个星期无法正常出航。而这一趟要去的地点是金门离岛中最远的东定岛。你走那个有颗粒的地方啊，颗粒的那个就不会滑，那个很光滑的地方不要走。 码头的阶梯湿湿滑滑，要搬东西上上下下，真的要小心。但是光搬这些东西上菜船，就要花上好一番功夫，尤其是有点重量的物品。这东西，本岛当兵要让兵扛到瓦斯桶，机会应该很渺茫。但离岛煮饭用的瓦斯，就要官兵自己搬，而他们喝的矿泉水也要一箱一箱接力传。 重量100平均好。不只有吃的喝的，岛上维修要用的水管、修房子要用的水泥，还有新的开饮机，只要岛上需要的，都只能靠菜船运送。东西全部上船就得花上1个多钟头。顺利开船后，官兵们赶快吃点东西补充热量，因为要到东定岛，航程得花上2个小时。 出海这一天，海象其实不太好，但是东定已经超过10天没有菜船来运补，岛上弟兄已经吃了好几天罐头，只是要在大浪中接驳，连船要靠上码头都非常吃力。再多绕几圈，几圈拉没有力量了，绳子再绕上去，绕过去绳子，多绕几圈才对，然后往回到那条子，用尽吃奶力气拉，就是希望把船固定好。好不容易勉强靠上岸，岛上船上弟兄立刻动起来。不是我们的镜头不稳定，而是风浪真的有点大，船身不止用力摇晃，靠在码头边才几秒钟，也会被浪给冲开。要把这包水泥搬上岸，2个人一起往上抬，也感觉好吃力。水泥大概是整船最难搬的东西，但是要搬矿泉水，
瓦斯桶、食物、衣服或鞋子也都得人力接驳。风浪大也要想办法搬。先把那一袋一袋的穿出来。有易碎物哦，有易碎物。别以为搬上岸很痛苦，东西搬上岛会更痛苦，因为接下来官兵要把这些大大小小物品靠人力抬上楼梯，总共有301阶。东令岛距离金门本岛已经有27公里远，面积不到0.02平方公里，但是因为处在两岸的航道边，军事上有相当高的防守价值。只是岛上的物资全靠运补，冬天风浪差，菜船常常来不了，人员物资运输就会被影响。官兵行李用丢的真的是逼不得已，短短不到10分钟的运补过程，风浪越来越差，船身也无法稳定，就怕吨位不大的菜船会被浪打翻，只能抢1秒是1秒，能多快就多快。等一下，快一点。要上船的休假官兵也要看准时机，大步跨出跳上来，没算好可是有掉到海里的风险。这是外岛当兵最辛苦的一面，因为这些小岛没有便利的交通，没有充分的资源，一切只能靠运补。天气不好，还常常无船可坐。但是为了守在最前线，外岛的官士兵还是坚守岗位，把吃苦当吃补。名富鼎屿的复兴屿，这个岛的大小其实和一般国小操场差不了多少。再往前开大约10分钟，马上就会看见比复兴屿小一半，面积0.025平方公里的猛虎屿。这个小岛海拔高度大约50公尺，加上岩壁险峻，是个地形易守难攻的前线堡垒。再往前走，距离金门本岛大约1.2公里的地方，就是准备开放观光的大胆岛。大胆岛要开放观光，但是现在要面对的问题还是非常的多。像现在是冬季，海上的风浪显得相对的比较大，所以这个观光船来到这里没有办法久留，载了人就得马上离开。大胆岛又被称为前线中的前线，面积大约1平方公里，是2个高地连接起来的岛。但要开放观光，还有技术问题要克服。而距离大胆只有800公尺的二胆岛，面积大约是大胆的1/4。岛上弟兄已经吃了好几天罐头，只是要在大浪中接驳，连船要靠上码头都非常吃力。再多绕几圈，你这样拉没有力量了，绳子再绕上去，绕过去绳子，多绕几圈才对，然后往回到那个墙上。用尽吃奶力气拉，就是希望把船固定好。好不容易勉强靠上岸，岛上船上弟兄立刻动起来。不是我们的镜头不稳定，而是风浪真的有点大，船身不止用力摇晃，靠在码头边才几秒钟，也会被浪给冲开。要把这包水泥搬上岸，2个人一起往上抬，也感觉好吃力。水泥大概是整船最难搬的东西，但是要搬矿泉水、瓦斯桶，让也开始筹备开放一般民众观光。北边的这个小岛叫做狮屿，是金门6个离岛中最迷你的一座岛。岛上最平坦的地方就是官兵休闲的篮球场，当然也是部队集合、临时训练的场地。狮屿最特别的风光是和它遥遥相望、高楼耸立的大陆厦门，两岸最近的距离不到1公里。而这些离岛的物资运补、岛上官兵的接驳，无法靠军舰执行，只能靠民间的菜船。齐成，那个叠整齐一点呢。这一箱一箱的物品，有吃的，有喝的，还有岛上需要的民生物资。原本应该每天执行的运补作业，因为冬季海象比较差，已经将近2个星期无法正常出航。而这一趟要去的地点是金门离岛中最远的东定岛。你走那个有颗粒的地方啊，有颗粒的那个就不会滑，那个很光滑的地方。
马祖东引还可以停靠大船，金门的6座离岛就只能又由渔船改成了菜船运补。其中，距离金门27公里的东定岛，菜船跑一趟就要2个小时。尤其冬天风浪差，菜船常常开不了，强浪运补过程真的很辛苦。有阵地才有的精神标语，还有823炮战的胜利之门，浓浓的战地风光，保有早期前线特有风情。这里是风机的故乡，金门的烈屿乡，也就是俗称的小金门。但其实金门还有好几个离岛，是一般人想去都还不一定去得了的管制区。从金门搭船往外海开，第一个会看到的小岛是面积0.05平方公里，地方不要走。码头的阶梯湿湿滑滑，要搬东西上上下下，真的要小心。但是光搬这些东西上菜船，就要花上好一番功夫，尤其是有点重量的物品。这东西。本岛当兵要让兵扛到瓦斯桶，机会应该很渺茫。但离岛煮饭用的瓦斯就要官兵自己搬，而他们喝的矿泉水也要一箱一箱接力传。重量要100平均好。不只有吃的喝的，岛上维修要用的水管、修房子要用的水泥，还有新的开饮机，只要岛上需要的，都只能靠菜船运送。东西全部上船就得花上1个多钟头。顺利开船后，官兵们赶快吃点东西补充热量，因为要到东定岛，航程得花上2个小时。出海这一天，海象其实不太好，但是东定已经超过10天没有菜船来运补，